斗圣是斗气大陆最难突破的境界，无论是斗力家族还是超级魔兽家族，对斗圣这个境界都充满了恐惧。一旦进入斗圣，就意味着超凡入圣，在家族中的地位会瞬间凌驾于万人之上。但是超凡入圣岂是那么容易的？斗力血脉会在晋级斗圣的时候失去作用，超级魔兽为了突破斗圣，甚至会派出少族长去争夺菩提心。然而萧炎的火焰之姐却有六位突破的斗圣，他们都是如何做到的呢？第一位小医仙，最近最火的女主角应该就是小医仙了。很多没看过原著的小伙伴们会认为小医仙没啥戏份，三年之约都结束了才出场。如果这样想，那就大错特错了。小医仙毋庸置疑是陪伴萧炎时间最久的人，从斗皇一直到萧炎晋级斗帝，并且也是与萧炎同生共死次数最多之人，他的实力自然不会太低。在萧炎去往中州之后，终于在洛神剑找到了天蝎毒龙兽，在叶家用三种材料将恶难毒体控制之后，小医仙的实力就突破到了三星斗尊层次。两年之后，药老在萧炎的帮助下成功复活，将小医仙带到曾经的恶难毒体陨落之地，小医仙也因此修为达到了六星斗尊，但是与斗圣还有很大差距。此时捷径已经走完了，只能依靠吞噬丹药等方法提升修为。萧炎闭关冲击斗圣的时候，在药老的帮助下，小医仙的实力突破到了斗尊巅峰。萧炎突破到一星斗圣的时候，在黄泉石碑中得到了黄泉妖圣的斗帝精血，分给小医仙一份，帮助他顺利晋级半圣级别。至于突破斗圣，原著中没有详细的介绍，只是小医仙每次出场实力都会有所提升。在萧炎吞噬净莲妖火之后，小医仙的实力就达到了一星斗圣。大结局的时候，萧炎去青山镇寻找小医仙，此时的后者是二星斗圣实力。第二位青林，没看过原著的小伙伴就要问了，青林是谁？印象中他只是萧炎在斗师时候遇见的一个小女生，难道这位小侍女也晋级斗圣了？没错，青林最终同样是斗圣强者，并且正式出场的时间比小医仙还要晚。萧炎救出药老之后，因为伤势太重休养了半年时间，体内阴阳玄龙丹的效果被激活，萧炎的实力也因此提升到了斗尊。此时中州发生一阵动荡，一座远古斗圣遗迹出事，萧炎带着紫炎和小医仙就去夺宝。晚上休息的时候，突然紫炎那边传来打斗声，萧炎跑过去发现一名黑衣人正在施展斗技。这黑衣人不是萧炎的对手，但是眼中绿光一闪，众人就感到头晕目眩，随后便消失不见。等萧炎闯入斗圣古墓二层的时候，遇到了一枚八色丹雷的丹药，因为八色丹药会化形，变成了一只毛茸茸的小兽。小医仙正抱着小兽，那名黑衣人再次出现，一把将小兽抢走。这一次惹怒了小医仙，黑衣人彻底不是对手，被打得面纱掉落，因此被萧炎震出。此时青灵已经是一星斗尊实力，但是碧蛇三花瞳如果就这点功效，就对不起斗气大陆第一瞳术的名号了。青灵在兽域获得一只九头远古天蛇王的灵魂体，在太虚古龙的龙墓之内将这只远古天蛇王炼化，修为突破到六星斗尊，获得黄泉妖圣精血之后，修为达到了半圣。等萧炎获得净莲妖火之后，青灵成功突破到了一星斗圣级别。大结局的时候，萧炎并没有去寻找青灵，因此并不知晓具体实力，根据推测应该不会比小医仙差。第三位云韵，作为第一个与萧炎拥有亲密关系的女子，同时又是萧炎前期最难割舍的女子，她的戏份与结局自然不会差。看过原著的小伙伴都知道，云韵去中州之后顺利突破到斗宗级别，加入花宗后成为一名普通长老，但是在花宗后山与一名老婆婆关系不好，这老婆婆居然是花宗宗主。花婆婆临死之前认为云韵是一个值得信任之人，就将自己的毕生修为封印进云韵体内，这份修为至少可以帮云韵突破到八星斗尊。两年后菩提古树出世，云韵已经晋级为八星斗尊，此时美杜莎女王是六星斗尊，薰儿是斗尊巅峰，萧炎是八星斗尊巅峰。但是从这里之后，原著中再也没有提到过云韵的修为，所以对于云韵大结局时候的具体境界没有官方数据。不过可以推测出至少也是一星斗圣，因为菩提古树出世与萧炎飞升大千世界这之间相隔了27年，萧炎飞升的20年前，云韵就收到了回归加玛帝国的邀请，所以云韵与萧炎在加玛帝国生活了20年时间，修为突破斗圣是板上钉钉的事情。第四位紫炎，要说整部斗破操牛中啊，谁突破斗圣最轻松，那一定是萧萧，而除了萧萧之外就是紫炎了。紫炎本身就是太虚古龙皇族血统，这种血统的潜力直逼斗帝，比如三大龙王只是拥有一丝龙皇血脉就达到了三星斗圣级别，紫炎的父亲更是九星斗圣巅峰，所以斗圣对于其他人或许是一道门槛，但是对于紫炎来说，只要拥有
足够的能量，就能够顺利突破。刚到中州，紫妍就被太虚古龙的长老感应到了，因为是皇族血统，长老们对紫妍极为上心，将他征进熊战的药材广场提升实力，顺利晋级为七星魔兽。远古遗迹出世的时候，太虚古龙的长老感应到里边有一颗龙皇本源果，只要成功吞噬，就能大幅度提升血脉之力了。这颗果子自然是被紫妍给吞了。在斗气大陆的历史上，有两次出现龙皇本源果的经历，第一次是被远古天皇吞噬，出现的一名绝顶强者，要不是太虚古龙生活在虚空之中，就被灭绝了。第二次是被太虚古龙吞下，同样出现一名绝顶强者，把远古天蛇和远古天皇还有九彩吞天蟒打个元气大伤，三大魔术也因此血脉断绝，只剩下后羿。这三枚龙皇本源果一旦吞下，等于将太虚古龙血脉提升两次，因此紫妍的血统进化为最古老最纯正的远古龙皇，修为直接从斗宗晋级为四星斗圣。第五位古薛啊，古族神品血脉，拥有修炼到九星斗圣巅峰的潜力，但是尽管如此，想突破斗圣也不是一件容易的事。与萧炎一起争夺菩提心，最终被萧炎悄悄获得。此时薛儿是斗尊巅峰修为，等境内妖火出世的时候，薛儿出场已经是半圣级别。但是吞噬境内妖火发生了一件事，萧炎一个人根本无法承受异火的力量。薛儿在关键时刻留下与萧炎双修，将异火的力量导入自己体内。双修两年半之后，薛儿的实力就达到了四星斗圣中期。大结局的时候，与萧炎、美杜莎女王、竹坤、古猿一起飞升大千世界，实力为斗帝。第六位美杜莎女王，原著中对彩铃突破斗圣的过程是有详细描写的。萧炎去中州六年之后，西北大陆发生大战，炎盟与失明宗爆发惊天一战，此时美杜莎女王已经是六星斗尊。去了中州之后不久，菩提古树就出世了。萧炎闭关冲击斗圣的时候，彩铃在药老的帮助下修为提升到九星斗尊巅峰级别。萧炎突破斗圣之后，得知九幽地冥蟒族的九幽黄泉拥有巨大的能量，可以帮助彩铃晋级斗圣，就要带着彩铃、小医仙和精灵前往。彩铃在闭关之前得到了三种超级外挂，第一种是黄泉妖圣的斗帝精血，第二种是萧炎的九品菩提大还丹，第三种是九彩吞天蟒的九彩原石。如果只有这三种辅助材料，最多只能让彩铃突破到一星斗圣。但是在九幽黄泉之下，居然还存在着一个七彩吞天蟒巢穴，美杜莎女王吸收了所有吞天蟒的能量，三年之后出关，修为达到了四星斗圣初期。此时萧炎是五星斗圣初期，萧炎的六位红颜、小医仙突破斗圣，依靠的是恶难毒体与斗帝精血，精灵依靠的是碧蛇三花头和斗帝精血，云韵依靠的是花婆婆斗气与萧炎的帮助，紫妍依靠的是龙皇本源果，薰儿依靠的是与萧炎的双修，美杜莎女王依靠的是斗帝精血与菩提大还丹。有人问，还少一个人，亚飞依靠的是什么呢？原著中亚飞在大结局的时候才斗皇实力，估计一辈子都无法突破到斗圣级别。好了，萧炎六位红颜如何突破斗圣的内容到这里就讲完了，感谢大家的点赞与支持，我们下期不见不散。